更新啦！没错，猫和老鼠工业服又更新啦！这一次更新呢，主要有以下内容。首先就是上次我们介绍的老牛仔佩克斯进行了调整，它的移动速度和跳跃高度都有所降低。没错，老牛仔竟然被削弱了。不仅如此，老牛仔的其他技能也进行了调整。主动技能魔音穿耳，1级时释放技能后无法推动非投掷道具，2级、3级时大幅度降低对非投掷道具的推力。武器技能最佳表演，1级时回血幅度降低，2级和3级时提高老鼠推奶酪的速度小幅度增加，3级时1.5秒获得1层互动的效果修改为2.5秒获得10秒免虚弱的效果。被动技能1级时经验获取值降低。果然这老牛仔还是没逃过虚弱的洗礼除了佩克斯进行了调整以外呢，侦探杰瑞还加入了第2把武器视觉干扰器。侦探杰瑞投掷干扰器落地后呢，将对范围内的队友施加短暂的隐身效果。1级时范围内的队友将会获得短暂的隐身效果，2级时呢增加隐身的持续时间，并且持续时间内短暂提高推奶酪的速度和移动速度。3级时持续时间内免疫受伤、香水、烟雾等负面效果。以及知识卡商店全新装修，在本次公园服中知识卡商店重新改版了。原有的奖池呢将会被替换为星云宝盒、月光宝盒、太阳宝盒，每一样宝盒的知识卡将会根据各期进行轮换。与此同时呢，购买宝盒还将获得额外的商店积分哦。商店积分到达不同的阶段，还可以获得对应品质的兑换知识卡。打开后呢，即可获得本期知识卡之一。宝盒轮换的规则如下：知识卡商店的宝盒内容将改版为定期轮换制，每期奖池内呢有1种 S 级知识卡、2种 A 级知识卡、3种 B 级知识卡、4种 C 级知识卡。知识卡商店的宝盒内容呢将在每日早上5点进行轮换，每个周期内的轮换的 S 级知识卡不会重复。知识卡商店积分规则如下：当累计获得的商店积分达到一定值时，可以领取本期 A 级知识卡和 S 级知识卡。通过购买知识卡宝盒，可以随机获得本期奖池内的知识卡以及知识卡的商店积分。领取完全部奖励后呢，可以重新累计继续获得商店积分。通过购买知识卡宝盒获得的已满级重复知识卡会被转换为商店积分。好了，如果想要亲自体验本次共研服更新内容的小伙伴，就赶快来好友快报关注约猫和老鼠的共研服吧。抢先玩新奇，内测好玩游戏，我们都用好游快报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记得分享给你的小伙伴们哦。